就是这条金毛犬，它被称为狗界的神偷，每次出门溜达从不空手回家。不吃了，吃了吃下小天狗。看了他的表现后，就连主人都称他为大哥。肾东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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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肾东西。我家大哥溜达完回来了，回来了，大哥。有人。主人刚修完房子，经济困难，好久没吃肉，看见家里二哈实在是太馋了，他就出去顺只鸡回来。我家大哥溜达完回来了，回来了，大哥。一个人。家里好久都没买水果，他就出去溜达一圈，回来就是一颗甘蔗。回来了，大哥。家里没玩具，生活太枯燥，他就去叼一只玩具熊回来。主人说玩具熊不好玩，他就去叼来一只兔子回家。更厉害的是，他还能叼回来厚厚一套好东西。我家大哥溜达完回来了，回来了，大哥。哎呦我的妈！这也不知道是在哪儿顺的，网友看了都说这真是个好大哥呀，家里缺啥都不用担心，只要保护好大哥，吃喝拉撒都不愁。那这只金毛是怎么做到每次出门都不放空的呢？这里是网红故事分享，今天强哥就带领大家走进这只狗狗的趣味生活，感兴趣的朋友点个关注，点个赞支持一下。这只金毛名叫小二哥，家里还有一只二哈，其聪明程度就不能对比，因为小二哥对家里贡献实在是太大，主人都尊称他为大哥。大哥溜达完回来了，回来了，大哥。一个人。我家大哥溜达完回来了，回来了，大哥。天冷了，怕这种人冻着出门，溜个弯的功夫就顺了个电暖气回来了。大晴天的就知道未雨绸缪，给顺个雨伞。小二哥的报复心特别强，有一次干完活回去的时候，差点被邻居泼了一身水，这暴脾气怎么能忍，必须找机会问候一下他家。昨天终于等到机会，邻居出门居然忘记锁门，小二哥想都没想就快速冲了过去，一个南瓜就到手了。我家大哥溜达完回来了，回来了，大哥。主人说这东西在农村到处都是，根本没价值，小二哥再次出手，这次咋样弄点有用的东西回来，不到一分钟他就撤了回来。我家大哥溜达完回来了，回来了，大哥。再来个熟练的开门动作，看着小眼神应该是票大的。平时一家伙食还是开得很一般，每天不是萝卜就是白菜，大哥已经不知道肉的味道了，于是他盯上了村长的活物，村长的宠物小猪在他面前耀武扬威，小二哥直接把猪顺回了家，毕竟是初次顺领导家的东西，开门的时候脚有点发抖，尝试了几次才把门打开。主人说这个猪太小了，还不够塞牙缝，大哥好像听懂了，于是他又出门了。村长家明天办酒席，刚买回来的鸭子就被大哥轻松拿下。回来了，大哥。
欺负人。不过大哥也有翻船的时候，这不刚要下手就被村长抓住，结果就是把他赶出了村。别了，大哥。明天带着你的狗离开村子。这下面子丢光了，彻底的没法混。郁闷的二哥在家待了几天，实在是待不住了。他心想，白天出门目标大，我晚上出门不行吗？好不容易等到夜晚，二哥穿上雨衣就出门了，结果出了意外。我看你以后都还出主意了。跑的时候注意点啊。有网友看后留言，金毛顺拿东西的行为应该阻止，不然早晚会出大事的。也有网友说，金毛狗在段子里的行为是摆拍而已，其实大家喜欢看看就好，千万不要太认真。对此你怎么看？期待着你的留言。这里是网红故事分享，请关注我，为我点赞并转发，你们的每一份鼓励都会使我更加努力地做出更好的作品。